Hello，大家早，我是 Sam。看一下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在文东文东街场，现在在吃着拥豆腐。今天我再来文东 Club 水坝打卡。最后一次，第一次来应该是疫情前，3、4年前。现在上车。现在在等 Steven 上厕所，上完厕所我们就打包早餐，就去码头会我们的Power Tekong Anthony。等一下见。到码头了哇，你看我们的 Power Captain Anthony。Say hi，say hi。菜鸟。哇，日本钓手今天日本钓手。OK，我们出发了看不到拿到。这边啊，这边哪里？这边抬头啊，15K。新过来的，谢谢老板。Yes， 开包。再去第一次来随便找钓点，水草丘，找到了，这边呢，是胡须佬小放。OK， 叫你妈妈来，拜拜。哥，开包了，开包就好。Spinner is best。什么感想第一条鱼？爽。你有病。OK， 叫你妈妈来。吃饭时间。我都会过，怎么过这里？香蜜看到吗？哎呦！哦，烦死了！在这边，妈的！吃掉卡吃掉卡我打断线，鸡蛋糕扣到木头。2 hours later， 建功无生鱼。梨花在哪里在那边给我们放掉它，给它去找孩子。哎呀 ，OK， 拜拜。